性格，就说他行，肯定没事儿。戴口罩呢，就戴口罩给你干。这手套摘了呗，我擦下手呗，就戴手套。一买那车的外表，蹭一下子，使劲压俩枪，压俩是逼玩意儿。嗯，我他妈服了，这玩意儿要不他妈几个月碰上一次。得要。你们在这发得这样跟那不一样吗？是等还是什么？他骗子装抽烟，这小傻子不长专业，不是很专业。这个还真的，这壳又磨了。你是一分钱都不想搭呀，我看着呢啊。嗯。是孟刚才跟我说的，你为什么你留？啥油啊？你看。你换我身上。那手套上现在都比重量都比我那沉，消费大师。这种情况我感觉都是懵的。下次再啊。听见了吗？听见了。OK， 没事。你给他说底，我看差点。有多少人？不上心的，你把那个我把你吃出来先打的。咋的你了？我碰你啥了？你上来说我。我一转一下也不行，我也没碰到你啥。多少级的好使？还行吧。这啥坏啥的来的？这个女的，妈的，开车可温柔了。这车开温柔了还得坏？这车，哎，你就是要正常油门急点那种开法，还没啥事儿。他那种温柔的，我操！再能踢再踢。那你见着你给他两个光的，告诉下次欠你点。怎么样？
车我既不能坏吧。这车来。那啥，他有万一看起来有新坏的车，你会很紧张，故意张嘴。我去，这车我去。这往坏的打打不了，我也不想要了，这往坏的打。这能坏？我看了那耳蜗器，那耳蜗器是翻新的。他当时修理箱上耳蜗器启动，上面还打了个啥记号。所以我就决定把我器不拆了嘛。啊，修过的。哎，要不没修过的，那玩意儿不准。我裤子干净点，净点，净点。哎，你这擦的。往十米那边凑，碰没碰着你？我知道，你也录不着。对，我知道，但刚才你一甩胳膊就能录了。我没甩呀。啥套上？
车也多，反而人家拼车也能也能有，就是价格能考虑，但也能有。贵，那回家了，回不去。回。不跟我一起谈啥了？我的妈，买两根盘，现在是给你。这师傅得骨头半宿啊。你咋的？大动就完事儿？我操，你真狠呐！你这。200多块钱，还没上网，就够你一人吃的。我就这么告诉你，就够你一人吃的。我也不知道是我拿的贵呀，还是咋的，反正就肯定够你一人吃的。你怎么那么难吃？他来，那么吃吗？那么前面那个门板，反正我路过不少人。嗯。